川贝炖梨，我要说一下，你几乎不用给小孩吃，因为小孩没有需要补肺的。小孩要是咳嗽，基本上都是肺里头感染了邪了、病毒了，你得给他驱走，你不能补。我们中医说补能练邪，就是说你补，就像你给这个墙把那个洞给补上，把衣服给打个补丁。如果里边有病邪的话，你就把它关在里面了。哦。这叫做什么？叫闭门留寇。炖冰糖梨，想呢能够润肺嘛，这样好吗？这个我认为不适合大多数的人，因为你在润肺的同时，就是我说的练邪了，把这个病毒都给补在里边了。哦。除非是你真的是肺很燥，就是肺很缺乏滋润的情况下，你才可以用冰糖炖梨。哦。而且还得你的体质是阴虚火旺的。假如你是个平和体质，你老吃这个冰糖炖梨，它很寒凉啊，梨非常寒凉。哦。那你老吃，你不就变成一个虚寒体质了吗？